我操！我操！左边这玉带的是一个，我操，带3法爆，3条法爆，3条法爆，再来3条法爆，兄弟们9法爆！我的天哪，这太残暴了！我操！目前为止，2025年5月30号之前，175法术暴击最高的龙宫，它出现了。牛头鬼！哎呀，我去，这里起步！哎呦我去！我操！兄弟，你要带自我陶醉，他妈满屏1万加啊！哦，终于来了个僵尸鬼啊，稍微能打一打。哇！哎呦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啊！哇！牛逼！